同学们好，我是阿成。今天基本上都是待在小房车这里，没有去哪里，因为昨天不是有点小感冒嘛。不过现在基本上好的差不多了，加上昨天放在外面那个炭被也拿走了嘛，所以今天也想趁着这个感冒的时间，在这个地方休息一下，好好。所以下次我就买一个类似于这样的一个小型一点的储物箱嘛，把那个买回来炭就放到那个小箱子里面，可以盖紧，放到小房车上面来都没关系的。因为我之所以放在外面，这是因为那个炭太脏了，乌漆抹黑的，等下抹的到处是。我刚刚从外面回来啊，我这个炉子一直烧着的，今天很早就烧了，今天可能要多烧1斤炭，差不多是这样，一直烧到这里啊。回来的时候都不用穿外套啊，直接脱了，有点热，温度刚好。其实，首先感谢一个天津过来的粉丝朋友啊，他今天中午的时候来到这个地方找到了我，他说他是路过外面看到我这个车啊，因为他很早就看过我视频了，一直关注我视频，从我以前在东莞卖早餐的时候呢就看我视频了，然后看到了我，买一点水果来给我，很客气啊，那个天津大哥，他是来北京这边玩几天，买了点香蕉，买了点橘子，感谢他的热情啊。打你那个就是做那个炒粉的时候就关注你哦，我做炒粉的时候你就看我视频了啊，天天在那儿看那个时候好多年了哦。啊，好多年了。嗯，然后你断更了挺长时间，后面断更了，我不是开了这个新号嘛，出来了。感谢，再见了有缘啊，有缘再见了。嗯，好，感谢这大哥送来的水果，好，再见啊，再见。当时我坐在这个地方编视频嘛，后面听到有人在敲门，打开门一看，我还以为是谁呢，他说他是天津那边的粉丝朋友啊，后面跟我聊了一下就回去了，他是来北京这边玩几天的，太感谢他的热情了。今天我就是去外面啊拿了这个快递，刚刚回来，这个是一个一氧化碳报警器啊，非常的重要的，像我在户外用这个取暖炉来取暖的话，还是有必要的，毕竟它也不贵啊，买的时候20来块钱，说不定这20来块钱在关键时刻能够救你一命，是吧？还是很划算的。买了2个馒头，等一下我就用这个一氧化碳报警器来测一下我这个自己打造的这个取暖炉啊，看看它会不会有那种一氧化碳的产生在小房车的空间里面。如果说没有的话，这说明我打造的这个取暖炉啊很成功。如果说有的话，那就需要继续的升级改进啊，不然的话就会引起一氧化碳中毒，是吧？而且还要做一个比较有说服力的视频，有对比性的视频。等一下，我现在先把这个装置重新给固定一下，这个安全装置。我发现我上次搞这个链子太细了，它的不够坚固，我换了条更粗的链子。我现在就是用这根绳子吧，这根是那种帐篷绳来的，好像。温度一直保持在这个度数之间，很舒服。在这个地方打个固定结吧。看这个地方一边搞了一个结，挂在这里的话够稳当了。再把这螺丝紧一下。这么粗的铁链，再怎么也不用担心它会那个，是吧？然后试提一下，看看，直接就提起来了，一点压力都没有，够坚固的了。现在拿这个一氧化碳报警器出来测试一下，看看有没有效果。是这个样子的。客服说要放在就是你的空间2/3以上的地方，也就是说差不多在这些地方上去都可以，往上的我特意问过他的。这个装电池的，配了3个电池，直接装上去。有反应哦，把这盖子盖上。
好了，这里有个质检，看一下。黑屏了，他客服说黑屏是正常的，它起到了一个省电模式，相比较省电一点。上面有故障灯、报警灯、电源灯。他说那个数值一旦达到了200以上就会启动报警啊，也就是说那个一氧化碳超标了，意思是这样。测试一下吧，把它放在这个位置吧，刚好就是这个取暖炉的顶上。这个地方效果是最佳的了吧，是吧？因为有什么气味，如果有什么漏的话，它就会在这个地方产生出来那个一氧化碳。先放这里看一下，没什么变化。等下做一下对比。做对比的话，就是把那门窗啊全部关紧，然后打开这个取暖炉的盖子啊，这样的话它就会产生那些一氧化碳，是吧？一旦达标的话，那个屏幕那里就会显示那个数值啊，一直往上升，升到了一定的数值，它就会启动那个报警模式。我现在放了这么久，看一下，一点反应都没有，说明这一块没有一氧化碳了，一点变化都没有。做一下对比吧。我现在把这个盖子拿开，拿开盖子了。看看有没有什么变化没有？哎，有变化了，看到没有？到了120了，那个数值那里。哇，还真有效啊！报警了，报警了！听到声音没有？超过了200以上就报警了。看看这数值，500多了。哇，这个效果还是挺明显的。我打开这盖子啊，这底下，我现在盖上盖子，打开这个门来通风先。我打开了门，然后盖上了盖子，那个数值就往下掉了。哇，挺不错的，300多跳到了200，220，跳到了0就恢复了正常了。啊，没有声音了。看看这炭啊，烧的特别的旺，一打开明显感觉到这个热焰，是吧？太热了。刚才经过这么一测，大家也看到了，这个效果还是很明显的。这么一对比，开盖跟没开盖的情况下完全不一样。没开盖的情况下就完全密封了，它那个有害的物质啊，全部从这个烟囱这里排出去了。但是打开盖子的话，它这里面就会缺氧，是吧？就是产生那个一氧化碳。为了确保万无一失啊，我再来测一次，再做一下对比。现在放在这里啊，一点反应都没有，数值也没有上升，它的单位是 ppm， 也就是说它的数值达到了200 ppm 以上那个浓度，它就会启动这个一氧化碳报警。现在没有变化了啊，打开盖子就会有变化了。现在打开盖子了，就等着它看看会不会变化了。只要蓝灯一亮起，就说明有变化。来了，160，浓度一直在上升了。啊，530了，报警了，听到没有？还是很有效的，盖上。哇，可以。报警模式。哇，赶快打开门了，通风。可以，说明非常的有效，这个装置是非常的到位。经过2次对比，大家也看到了，还是很明显的，2次都看得到效果。而且我现在这个进风口这里看一直开着的，它也不会产生这个一氧化碳在这个小房车这里面，所以说完全不需要担心的。有的话，哪怕再低的都会显示到数值的，哪怕是30、40，它几乎是0啊，黑屏的。这个设置只是为了通风，让它静氧啊。平时的话，边上都会开个小窗啊，给它静氧进来的，换气也不用担心什么其他的
没想到自己花心思来打造的这个取暖炉啊，不但可以取暖制暖，安全方面也是挺到位的，不错。只要这个盖子够密封、够严实，不让它有那个漏气的现象、漏风的现象，它就不会产生那个一氧化碳堆积在这个小房车里面啊。这根烟囱啊起到了一个很关键的作用，挺不错的，非常的成功，又安全又实用。哎呀，吃个馒头，肚子饿了。这样子的话，以后就放心了，放心大胆的睡。哇，有点热，关小一点这个通风口。最近总是有一些网友私信我，问我这个炉子在哪里买的。首先，网上是买不到一模一样的，因为我是按照这个小房车来量身定做的，所有的尺寸，还有那些什么不锈钢增架是吧，都是我自己想的，然后套在里面的。这个也不是说每个地方都适合用，知道吧？像我这样那么小的一个空间，它很适合，完全是量身定做的。但是像在家里面那么宽的地方是吧？你做这个可能就不实用了，因为你家里面够宽嘛。我这个总共才多大？大家看一下就知道了。这宽度也才90是吧？长度的话1.9米，这个完全是够用的了，才这么高而已。所以说也要看地方的，不是说每个地方都适合用的。但如果说你在那个地方确实是非常小的空间，还是可以尝试一下的。我做的这个很合适我的小房子来用，反正就是，哎，有了这个装置以后就放心了。现在天亮了，起床了。为了更有说服力，昨天晚上测了一晚上，这个警报器自始至终没有发出过一声警报，说明我盖上了这个盖子之后啊，拉了这个烟囱。这里面不会产生一丁点的这个一氧化碳，还是非常不错的，很成功。看一下里面的那个碳，昨天加了一次碳，全部烧完了，还有一点点余温。